字幕工具箱新增时间线偏移功能。打开字幕工具箱，工具栏增加了一个时间线偏移功能，支持拖入单个或多个字幕文件，也就是批量处理时间线偏移问题。我们先拖入一个字幕文件，这里步长默认11秒。在文字框内输入需要偏移的时长，这里输入3秒。可以看到字幕是从第3秒开始。然后可以点击加减号进行设置，输入负号也是可以的，但也要注意越界哈。我这里只是示范。然后在步长这里也可以手动输入，这里输入2秒。然后文字框也可以手动输入，每点一次加号字幕开始时间会增加2秒，当点到4秒时，字幕会从第4秒开始。这里从第8秒开始，接着点导出按钮。打开这个字幕文件来看看，接着看一下批量处理字幕，批量拖入需要修改的字幕文件，这里拖入3个字幕文件，点击文件名可以看到字幕内容，只需要选中其中一个文件就可以进行设置。修改完成，点导出按钮，批量导出字幕文件。我们会看到文件统一添加了颜色，这表示这些文件已经修改过。打开一个字幕文件来看一下，刚才是设置成从第3秒开始。再看一下另一个字幕文件，也是从第3秒开始。打开导出的字幕文件来对比一下，这份字幕也是从第3秒开始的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本次更新啦，感谢观看，下期见。